高兴的时候有你在身上，失意的时候有你在身上，发现有你在一起，真的会让我过得很开心、很快乐。所以希望以后你也能跟我一起继续走下去。好，我也在。爱你不是因为你的美而已，我越来越爱你，每个眼神触动我的心，因为你让我看见 forever， 才了解自己，未来这些日子要好好珍惜。爱我有些痛苦，有些痛苦，回家的，我会好好疼爱你一辈子的，老婆。我会疼爱我们陈立文一辈子。感到你的呼吸在我耳边，像微风升起，温柔的安抚我的不安定，所以我。想用我这一辈子去爱你，从今以后你会是所有幸福的理由。是遵守爱妻守则如下：一，因为爱老婆，钱财都由老婆管理；二，凡事均与老婆规划商量；三，老婆的规劝一定认真履行；四，诚实为要，绝不欺骗老婆；五，保持身体健康，不让老婆担心；六，老婆摆第一，电脑摆第二。七，出门行动必让老婆知道行踪。八，老婆心情不好时必逗她开心。九，有自信心，有责任感，一定信任老婆。十，老婆想吃什么就满足她，尤其是芋头。声音。